欢迎收看《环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何荣。两岸大事国际焦点深度剖析，打开视野。YouTube 收看朋友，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动动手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您告诉我们在哪个城市打卡收看。马上来欢迎新来宾，首先时事评论员王尚志，尚志哥。何荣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另外，政大外交系教授黄奎博教授，大家好。还有亚太防务杂志总编辑郑继文，继文兄，大家好。另外是美国共党前亚太区主席方格 Russ， 大家好。好，今天首先带您来关注的就是最近引发轩然大波的中国大陆方面宣布，从2月1号前两天呢就开始片面取消了 M503 航线。来，画面上我们来看到有图可以做一个补充说明啊。这个 M503 航线呢，从北向南的飞行偏置啊，就是往东移了，往右边移了。后续呢还会启用连接 M503 航线的，包括在图中的我们看到 W122、W123 航线。都是由西向东来飞行，等于就是说呢，使大陆的飞机航线，不管是军机还是民航机，都更加的靠近海峡中线。但这一点呢，大陆方面已经表明了，海峡中线根本就不存在。那么这项举动当然也惊动了台湾，而且惊动了美国。但美国国务院发言人就回应说呢，反对任何一方片面改变现状，台海的民航与安全议题应该透过两岸对话解决。好，现在看到大陆方面再度出手了，蔡政府在8年内啊，虽然说蔡总统马上就要卸任，不过在8年内超高频率的共机演训，尤其之前我们知道这个佩洛西访台之后围台军演，导致这个海峡中线呢两岸之间的默契被打破了，大陆方面也认为呢，这根本就是不存在的哈。那么这个 M503 航线被取消，台湾方面当然看到国防部已经提出警告，说这有可能对于台湾的防空会出现严重的威胁。但是奎博老师，我想请教你，美国国务院听到他们的回应是反对任何一方片面改变现状，那除了惊动以外，还能做些什么呢？美国其实他的意思就是说，你在两岸之间的这些事情尽量透过和平协商来解决，包括这个 M503 它本来是向中国大陆西边偏移6海里，现在不偏移了，回到它原来画的那条线。美国说你也应该要跟台湾讲一下嘛。好，当然美国只是这是美国这个单方面的一个希望，但是呢 M503 航线很明显的，它是中国大陆在2015年的时候已经在国际民航组织已经提出来，国际民航组织也准了那条航线。所以这个问题现在可能不只是两岸，你必须要问到 ICAO 国际民航组织。那请问这条线你们当时怎么决定的？为什么你们这个组织同意中国大陆画了这条线出来当做飞行的航路？这个是一个问题。好，那第二个问题，其实两岸在沟通之前，我们也必须要想，当时在马政府的时候，包括陆委会，甚至我记得国安局都讲过，这个航线对两岸台海的安全不至于有明显重大的威胁。是，那后来同样的航线为什么到蔡政府就变成有明显重大的威胁？那是航线自己变了吗？还是我们自己对敌情的判断变了？不过国务院方面的回应啊，看起来比较是制式哈，就是说表示震惊，然后呢同时也表示说呢，这个两岸的这个民航跟安全议题应该透过两岸对话来解决。但是关键来了，怎么对话？对，如何对话？因为当时的对话就是 M503 画出来之后，是夏立言陆委会主委跟中国大陆去沟通协商，中国大陆才说好，我向西先偏移6海里，而且呢我只单向开放飞行，这是两岸协商结果。因为有92共识，民进党说废话，那时候有，现在没有了，那现在没有，那你民进党要怎么办嘛？对，这很简单的问题，不能把问题都丢给啊，以前是你国民党什么卑躬屈膝去求的，或者哎呀都是你中共画出来都不跟我讲。那可是民进党呢，你做了什么事情？是这个决定啊，除了惊动两岸，当然美方呢除了国务院以外啊，也看到他们一代表，就是美国参议院的外委会主席啊卡丁，在画面当中我们提供给大家看的是卡丁呢，他就批评说中国大陆呢这个决定是在破坏台海稳定啊。联邦众议院外交事务委员会的主席 McCall 他也表示说，那这样的话呢，不仅是这个军机绕飞啊，现在连民航机也都会越来越往中线飞，中共持续威胁台湾，并且片面改变台湾海峡的现状，美国必须跟台湾站在一起反对这种侵略。话都很会讲哈，不过 Russ， 你觉得美国国会部门在这个议题上面
那除了表达抗议，除了这个表示说不满以外，到底能发挥什么功能？是向拜登的行政部门去施压？没有什么功能，大陆不会理他们，对不对？不管是这个参议员或这个众议员，他们批评是可以理解他们为什么批评，因为两岸没有经过刚刚有讨论到，没有经过协商而做这次的改变航线。但是一个众议员、一个参议员批评大陆，大陆真的不会理他们。我请教你哈，因为美中战略竞争特别委员会的主席盖拉格马上就要访台了，你觉得这中间有没有关联？我觉得没有关联，就是中国不管是对选举结果不满，或就是算是定期对台湾的动作，但是跟 Gallagher 要来台湾，我应该是无关的吧。先祭出一个动作，让你知道说你，因为盖拉格是非常反中的，不是吗？他的确是这个委员会的主席，但是他是不是反中？我不知道，他真的是反中啊。但是他的确是要带动很多跟中国竞争的相关的草案，都是在由他决定的。好，拉回到台湾来看哈，陆委会方面他们提出了三项质疑啊，就特别说呢，这样的话不但是会罔顾非安，而且不尊重台湾，也是刻意呢以民航来包装对台政治乃至于军事方面的不当企图啊。不过国台办方面立刻也回应啊，先是说呢，这是大陆民航空域管理的一项常规工作，他们这项决定根本不需要跟台方协商。接着呢，又看到中国大陆的官媒，也就是中央广播电视总台旗下的网络媒体看台海发文，也强调说不存在所谓的海峡中线，而且说呢，2015年两岸之间的沟通是基于善意与九二共识这个基础上，而且反呛说民进党当局有尊重大陆了吗？这话听起来也没错哈，就是还是拉回到最关键的，我们选前就已经在谈的，没有九二共识，一切免谈，是这样吗？所以说，其实有关于这个 M03事件之后，其实我们在看大陆的回应的这个机制，跟它的时间。简单来说，就像刚刚何荣所提到，结果他最后国台办根本连回都没有回。要知道，在2月1号，国台办有一个是难得空前一个半小时的记者会，是没有那么长过，所以其实在很多的包括驻台的台湾媒体都很惊讶，因为当中谈了22个很大的问题，单单对 N503 有人提出了两句话就把你回掉了，而且最后回掉了，竟然他也不是 CCTV， 你知道官媒回应有不同的等级，这次就是个广播电台的一个你知道一个账号回应了一篇文章。那这里头除了你刚刚何荣提到内容，他还强调一个东西，当年的善意不是义务，是有这个话里头，其实讲白了，这个东西就是我该决定该怎么样就决定。那么，而且我要讲了，不，我们今天录影的时间是2月3号，在昨天2月2号的时候，刚好国台办的部分，宋涛有一个就是春节跟台胞所有的局处，我们就很关注他有表达些什么。你表达当中，宋涛讲了3点，不用讲细节，简单来说还是讲到就是反台独这些，但其中就还是表达了一些和平的态度。那么这里头在这2天国台办都一直强调了和平这件事情，是包括在野党等等的，你可以看到，也就是说他对于现在我们台湾很在意这个争议的连理都不理，也就他们是要表达和平，软的就软的，强硬的断交跟 M03 很强硬就进行，他不会再跟你对话，连回你都懒得回你，你在台湾瀑布跳参众议院美国院瀑布跳，他理都不理你。所以现在大概大陆在选后看到的态度，就是强硬的东西他就按照他的计划往前走了，断交的也好，军事的也好，航运的也好，他不会再跟你对话，不会再多做解释，但他想跟你多说的包括和平统一等等，他就每天反复就继续在说。我们看到现在未来很多争议的点的两岸的对话，你会发现以后不会有更多对话，会鸡同鸭讲，就是朝向一个比较极化，而且甚至说如果你就算你抗议，就是归你抗议的嘛，我就是照样冷处理三个字哈。淡江大学整合战略与科技研究中心研究员啊，在画面当中我们提供给大家看这个资讯呢，就是这位研究员杨太元，他就分析说一旦这个航线呢往东啊稍微做了修正啊，甚至是呢不存在所谓的中线的话呢，民航机跟战机的速度，他认为说
还是不一样啦。所以呢，从军事角度啊，如果解放军的军机啊伪装成民航机来利用这条航线要突袭台湾的机会，恐怕并不高。可是呢，前空军飞弹预警中心的指管长周宇平则认为说，在大陆更改了航线以后，国军方面情报监侦工作还有最重要是反应的时间呢、啊，人员的负担可能都会加重。想当然尔，就动不动就给你来一下哈、啊，突然就逼近这个所谓的海峡中线呢、啊，真的是疲于应付啊。你看，光是这个解放军的军机常常这个出动的时候，你就必须要相对应的起飞。但现实已经就是如此了。纪文兄觉得，台湾的军方要如何来妥善去先做准备这些未来可能要应付的状况？我认为啊，就是 M503实施以前，事实上解放军的飞机已经在台海中线这个飞来飞去，而且不时越过中线。向台湾方面靠近，这在过去一年半以来已经是常态了。哎，也因此，对于说 M503正式实施，只是说中线附近飞航的各种飞机，可能包括军机、民航机会越来越多。但对于国军战管还有相关的反应来讲，我认为其实差别不大。嗯，而且国军的整个对台海空域的监视，不是说你这个航线而已，其实它更多的是针对，比如说军机来讲。你从哪个机场起飞？这些飞机其实都是有它的特性。所以你的意思是说，军机跟民航机是比较容易辨别出来的？对，它的航向、它的高度，还有它执行的任务，其实都不一样啊、哦嗯。也因此，对于空军战管来讲，事实上这些军机从不同机场起飞，我们的空中的各种感测系统或者雷达就已经在密切跟踪、密切监视。而且大家要注意到，这些空中的情势是要和你整体态势分析一起挂起来参考，比如就平常时候两岸本来就没事、甚至连打口水仗都没有，这个时候其实空情相对简单，大部分解放军的飞机应该都是执行惯常的训练任务、除非像1996年飞弹危机或者佩洛西来台，解放军对台实施针对性的演习或刻意的动作，这个时候才会升高警戒态势，对于他空中的飞机来讲更加这个精确然后关注。但我们还是会观察出他的一些演训或者活动有什么特殊之处，但总体来讲，我认为其实就目前军方的这个作业流程和 SOP 来讲、对于说相关的反应还有研判他的动机还有这个目前台海的紧张程度，我认为其实都有一套很严谨的研判标准。而且刚才有讲到一个专家认为这个用民航机来掩护军机的行动，这个让我想起来之前台湾争论要不要让大陆直航，当时就很多人是认为哇他们会运用民航机派特种部队武装的民航机，这个木马屠城，这个其实就像现在来看根本是凭空一个天方夜谭的想象。因此对于这些，我认为大家经常是夸大它的威胁，事实上就军方专业来看其实很容易予以应对。不过台海的局势啊，我们说两岸之间啊，真的是看中美的大两岸啊，两岸关系、中美博弈、全球财经、军事战略、客观多元深入的观点，专家权威，严选议题，最专业的国际政经情势分析，寰宇全世界全球旗舰版，每周六晚间9点准时开讲。美国国家安全顾问 Sullivan 呢，他也透露说呢，日前他和中国大陆外长王毅啊，说有深度的讨论到了两岸议题，并且各自也分享了中美两国的立场。那但是呢，因为这个议题布满地雷，所以无法对外公开内容。这是在美国外交协会啊，他们1月底华府举办的这个美中关系的未来这个论坛。那么当时呢 ，Sullivan 出席，他就说呢，如果要公开谈论他和王毅见面相关有关于这个台海的议题呢，这恐怕要思考的是，因为当中布满了地雷，所以要尊重这个对话管道的审慎性。言下之意，沙利文的意思就是说，这实在是不好说啊，因为就用地雷来形容啊。台湾的大选以后哈、啊，当然也传出有一种说法是美中要共管台湾的局势这样的说法。可是从目前种种的迹象来观察的话，奎普老师觉得真的是朝着这样的方向吗？这个说法我们已经最近好几个月听了蛮多次的，但是我会这样讲，就是说美国与中国大陆他们其实不能叫共管台海，
他们应该叫做技术性的共管，这个说法比较精确，加个技术性。嗯，因为什么技术性？因为今天你可以问美国官员，请问你有没有跟北京一起共管台海的不稳定？他一定说没有，我们美国就是我们自己的一中政策。嗯，你今天问北京的官员，北京也会说没有，台湾台海是我们内部的事务，不容外部势力干预。嗯，所以他们怎么可能公开的说共管台海？可是为什么讲技术性呢？因为你看，从王毅、苏立文或王毅、布林肯等等，还有他们以下这些工作阶层的官员，开了那么多次所谓的国安护栏式的会议，讨论什么？难道都是红海、俄乌、能源？不可能嘛！台海绝对是重中之重。嗯，所以苏立文讲的说，当然他意思其实是说，你要我公开谈台海，这真的是地雷。因为公开谈很容易踩到雷，他意思不是说台海问题是地雷，他说公开谈论台海是个地雷。那美国在这方面他能怎么办呢？一定是在这些会议里面跟中国大陆大家都先设定好对台海什么和平稳定。那和平稳定最大的威胁是什么？从北京跟华盛顿看起来，就是可能的台独势力，可能的台独引发的中共一连串的负面的反应等等的。所以大家的目前的做法就是先去压制可能高涨的台独的势力或者做法。王老师，我请教你啊，刚刚我们讲说，因为 Solomon 讲说到处都是地雷，他用这样的说法哈，他的态度为什么比起先前保留很多？你说是这个他在谈这个台海问题这件事，嗯，因为第一个是双方的默契吗？拜登跟习近平已经在讨论电话通话的事嘛，嗯，你的氛围不能太糟糕，嗯。再来第二个，当然就是因为美国在红海、中东这些地方，甚至包括俄乌，都也需要中国大陆适度的介入，甚至是斡旋。是，所以对中国大陆，好了，台海我们都知道台独可能会危险了，所以我从华盛顿会做我该做的事情，嗯，你从北京你不要动武哦，但是你也可以用你的和平的方式压制台独，这个就是我讲的技术性共管台海。嗯。好，不管如何啊，现在看到美中还是斗得很凶啊。这个科技战持续，美国国防部星期三呢，特别把长江存储还有旷视科技，总共有十几家的中国企业，新增列入呢与中国军方合作的实体清单，而且要予以管制。美国商务部特别表示说呢，目前美国实施出口管制的实体清单上面有将近800家的中国大陆的实体企业，其中呢有超过300家是在现任的拜登总统任内被纳入的。然后另外呢，左边啊提供的讯息是《华盛顿邮报》这个时候也点名台湾，报道说什么呢？说台湾的工具机啊，在出口管制下仍然流向了俄罗斯的军工企业，而台湾经济部就特别回应说呢，哎，目前已经呢把这些俄罗斯的厂商，像包括 iMachine 啊，总共有1900家的俄罗斯厂商都列入了禁止出口的实体名单。其实美方所谓的这个封锁的实体清单从来就没有停止过啊，但有一个问题请教纪文兄啊，为什么中国大陆还有包括我们刚刚提到的俄罗斯总是有办法就是透过一些管道取得相关的零组件，那漏洞在哪里？漏洞其实很简单，就是整个全球贸易其实它环环相扣，那即使美国它本身切断了它直接和俄罗斯和中国大陆相关的贸易或者进行一些限制，但很多国家其实是没有参与相关的一些限制或者制裁，因此他们可以通过一些第三国，这第三国是很多国家，不是单一的国家，那这个少量或者以这个分散的方式从多元的管道进口他们所需要的东西。那过去其实就传出台湾就是中国大陆一些高等晶片一个转口进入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管道，就过个水。对，过个水。OK， 哎，那而且这种情形哦，事实上在之前国际上这个屡见不鲜。比如说冷战时期最有名就是东芝，那时候卖这个高阶机床给这个苏联，哎，让苏联能够制造高机密度的潜艇用的螺旋桨，让它的静音技术大幅提高。其实当时东芝受到制裁，这是最有名的一个案例。那另外这个美国制裁伊朗，特别是针对军事科技或零组件，因为伊朗有著名的 F-14 熊猫式战机到目前还在服役，但其实禁止了半天，伊朗还是持续获得相关的零组件。
后来美国在熊猫战机除役后，干脆把零附件全部就销毁，飞机也丢掉。哎，到目前为止，我们看到这个熊猫式战机还是在伊朗里面继续使用啊，正显示了这些所谓的禁止其实经常是百密一疏。嗯，而且我们必须说，像这次攻击机是另外一个鲜明的案例，尤其是台湾的攻击机，我们虽然不直接销售给俄罗斯，但经过像其他没有参与制裁的国家，那我们的攻击机经常是国际上输出，因此俄罗斯通过这种转口然后获得这个，就过去的案例来讲也就不足为奇。总体来讲，我认为到目前为止，虽然它在管制上禁止上比以往没有信息化的时代要方便很多，比如通过你金流的管制啊，还有国际贸易的数位化的监控等等，但生命总有出路啊！这个不是电影的一个桥段，而是实际在各行各业各领域经常出现一个事情。上有政策，下有对策。确实，尤其是对于商人来讲，商人无国界，没有意识形态，只要能赚钱，我就会想办法满足顾客的需要，赚取我的利益。我刚刚提到说，航线的问题啊，现在两岸之间也在关注一件事情，就是大陆方面会不会取消 ECFA， 冲击到两岸的经贸，这是让人非常的担心的。大陆国台办发言人陈冰华他最新的说法是， ECFA 是一项造福台湾同胞的好协议啊，在岛内各界都是在乎的好康，所以绝对不是民进党所污蔑的毒药。至于 ECFA 能否继续生效实施，端视民进党当局推行什么样的两岸政策路线，白话文就是就看接下来你怎么做啊。五二零的这个马上就要上任的赖政府的两岸政策将会是关键。有关 ECFA 这件事情哈，其实我想就在1月13号刚选举结束那一两天的就是非常紧绷的，我们听到的所有的消息都是马上就要断了，因为先前都准备好了。可是呢，在这半个月当中，就我所掌握的消息，我个人掌握的消息，在中国大陆北京有非常大的论辩。那么这个论辩当中，主要是这次选举的结果。那么简单讲，其实是这样子，我所了解的部分是，现在在思考 ECFA 哦。我们从2月1号陈冰华这个态度有点松口哦，比照先前去年9月一路以来非常强硬的说法，感觉起来其实比较温和松口很多。那我想就跟我所知道的很接近，是什么呢？所以啊，现在好像在北京在试着在讨论论辩，在新的未来的所谓新的 ECFA 架构里头，首先要怎么样把赖清德政府执政的这一块把它剥离掉，就脱钩，把它脱钩。OK， 那这个当中其实有方向。我们简单讲，就是首先第一个部分，在台湾岛内当中，如何去思考跟在野的阵营合作，或体现在野阵营的价值。在这遇到陈明华是非常难得想象，他讲出一个就是60%台湾民众下架，我们听起来耳熟能详。可这里头很重要哦，陈明华第一次国台办在他公开记者会讲出国民党跟民众党三个字，民众党是国台办记者会第一次讲出这三个字的，也就对台湾的民意的描述当中有全新的看待，是这第一个。所以是不是 ECFA 会开始更在野党有更多的结合，包括立法院的选情？第二个部分则是在这半个多月的论证当中，也针对中国大陆接下来马上就两会了。两会当中很大的重点是对中国内部经济问题有非常多未来的法令跟政策跟力度要推动，是所以呢，如何把 ECFA 台湾进出口到中国的这个原先只是为了台湾的利好这个部分开始重整之后，导入中国的内经济循环，我在何荣的节目头讲好几次，那么这一次听起来是要更戏剧的针对 ECFA， 也就是说两岸继续有经贸，可经贸意义不再是针对你两岸给你利多了，而是很精密的重新计算什么样的东西，什么样的项目在新的未来 ECFA 架构里头导入中国的内经帮助。我们从2月1号的时候，宋涛同时接见了电电工会，在这个他们的对谈里很有意思啊，这些都是科技业的大佬，可是宋涛提出了一个东西，说希望你们电电工会可以体现两岸青年、台湾青年的经济加入中国的经济建设。科技业你有什么？台湾青年做什么 AI 吗？所以就可以知道大陆开始在思考有一个新的 ECFA 架构在选后这半年正在形成，所以我认为这是我们很值得观察的，就不是我们想象一个旧的 ECFA 是不是还要恢复继续维持，会是一个全新的 ECFA 架构。接下来北京方面会特别关注在哪一个重点，尤其在520
之前，甚至是包括赖清德上任以后，赖清德要如何去维持？刚刚讲说，虽然脱钩了，但是呢 ，ECFA 要继续运作不生变。我觉得赖总统他自己没有什么工具可以来维持，因为这个决定权不是他自己的，是大陆的。所以如果大陆真的想取消ECFA 的话，他们就会取消。赖总统其实没有什么办法可以维持 ECFA， 这个要看中国。但是中国方面会看什么东西？其实我觉得他们会看美方或欧洲、日本等等这些国家会跟台湾会有什么样的交流，会不会派官员来台湾，议员、国会议员会不会来台湾，连那个这个众议院的议长、美国的议长会不会再次访问台湾，这些动作就是让台湾在国际平台曝光。我觉得大陆一定会有报复的行动，包含我们不能忘记了，蔡总统卸任之后，我十分确定到时候赖总统会批准他出国，虽然有五年的管制。那如果批准他出国的话，他就会立刻去华府演讲，对不对？这个也会惹火中国。这就是我想进一步请教 Russ， 就是你刚刚提到的动作，就是说赖总统当选人他的哪些动作可能会激化，甚至是可以和缓，包括我们提到的是 ECFA， 他会所谓的运作不生变，就是任何让台湾在国际平台曝光，就会热火中国大陆。比如说我刚刚说议员来台湾和赖总统，我相信他到不知道什么时候，八月、九月那个时候，他一定要想出国。那出国的话，一定会停留美国，对不对？那就跟过去一样，那会跟台侨会有大的宴会，对不对？跟美国国会议员见面，跟 AIT 董事长见面，这些动作一定会热火中国，到时候中国一定会有报复行动。两岸关系、中美博弈、全球财经、军事战略、客观、多元、深入的观点、专家权威、严选议题。最专业的国际政经情势分析，寰宇全世界全球旗舰版，每周六晚间九点准时开讲。欢迎回来。今年十一月呢，是全球瞩目的美国总统大选即将登场啊，现在已经是战云密布了。纽约时报就披露说，拜登团队最新的战略是什么呢？他们一个最新反川普计划，其中有一项关键就是要争取当红炸子鸡歌手泰勒斯的表态，希望泰勒斯能够表态支持拜登。那泰勒斯呢，其实他曾经有表态支持过，在2020年的时候他就表态支持拜登啊。他现在的 Instagram 的粉丝哇，2.79亿啊，所以这个影响力非常的大。美国新闻周刊的最新民调也显示说呢，有18%的选民表示说他们会支持泰勒斯所选择的总统候选人。而滚石杂志呢也报道说，川普跟他的幕僚团队啊，现在已经把泰勒斯视为是总统选战的重要假想敌。 Russ， 真的是不可思议啊，一个这个偶像歌手对于选民的影响力可以有这么大。那18%的选民到底在想什么？就是偶像选哪一位总统候选人，是他们就跟着投，是这样吗？因为对，因为他们对两个年纪这么大的候选人，不管是川普或拜登，没有什么有选择障碍，没有什么好感，尤其是年轻人。本来年轻人是比较偏向拜登，但是他们对拜登很多不同的政策上表现越来越不满意，所以目前可以说拜登有失去很多年轻选民的票。但是如果有这个 Taylor Swift 说我支持拜登的话，那他的粉丝叫做 Swifties 就会跟着他的说法，就 Swift 就会投给拜登。那但是因为对不起，因为我们知道 Taylor Swift 他根本不会说他支持 Trump， 所以拜登对他有很大的希望，他可以公开表态他支持拜登。不过刚刚讲说 Taylor Swift 他在2020年曾经表态，你觉得他今年还会再表态吗？其实我个人不是 Swifty， 所以我很难预测，连一首歌我也不晓得，所以但是我觉得可能性还是很大，因为过去他有公开说支持 Biden， 所以第二次支持他就是已经有潜力吧，所以我们不能排除他会公开支持 Biden。 但是有一点蛮奇怪的哈，就是民主党怎么会需要现在要拉着这个偶像明星？但你讲到说是为了要拉取年轻的选票，
可是呢，实际的问题就摆在那边，包括拜登现在要处理的，包括国内的移民问题，还有就是经济问题哈。我看到一个数据是，拜登的支持度现在最新来到38%，其实他已经连续两年。有超过两年，他的支持度都没有达到50%啊，所以今年真的是选得非常的辛苦。对，所以他们要靠这个 Swifty 的票来连任成功。真的有这么有效吗？如果你说 Taylor Swift 公开表态，他支持拜登，我相信这个18%这些人真的会跟着 Taylor Swift 的说法而投票，真的。上次哥怎么看？哎呦，真的有用，因为民主党传统以来其实就跟好莱坞明星是有关的。嗯，我记得以前 Clinton 跟那个奥巴马时代的时候，你知道呢，因为 Barbara Streisand 我就是他的粉丝，我都恨不得我可以去帮忙投票，你知道吗？因为他就是挺民主党，跟他们在一起。而且你知道拜登其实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其实也包括到好莱坞当中去募款，也包括 Steven Spielberg。包括你知道 DreamWorks 跟 HBO 的总裁，好莱坞其实这样子，不只是说明星们跟民主党长久以来很靠近，同时也包括一些像堕胎、同志的议题，这些基本上在好莱坞这种自由主义比较开放的地方，所以明星们长久以来支持民主党，而且他们其实有敢于表态啊。对，而且民主党对于很多好莱坞的工会的很多的问题都很支持工会，所以其实像泰勒斯在先前很大的影响力，主要是与其说他支持拜登，倒不如说他很讨厌川普。他公开表达想把川普赶出白宫，所以当时我们看到这个新闻的时候，我虽然不是年轻人，我也很被撩动哦，因为我还蛮喜欢泰勒斯的。所以其实要知道，其实这些其实我都知道，包括在韩国，我看过韩国的评论报道，就是说 BTS 不知道会不会也会暗示表态，也就是说现在在整个全球当中，年轻选票、年轻族群，因为对于政治的冷感，无论美国政治或包括韩国自己本身，因此只要对美国选民年轻有影响力的，大家无所不用其极。所以不止泰勒斯啊。连 BTS 都有听说民主党想要去，可不可以暗示？而且他那么多男团，其中一个人，比如 V 或者是谁，愿意表态的话，可能也都有影响。不是在台湾，可能就很难见得到。台湾表态可能会被骂死哈。好，那中国大陆呢？现在也筑起所谓的叫做拜登防线哈。我们看到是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在例行记者会上面呢，就有路透社的媒体啊记者就提问说，如果川普再次的当选美国总统的话，那么中方是不是会担心美方转变对华政策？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则表示说，美国大选呢，这是美国的内政啊，中国大陆始终是秉持不干涉他国内政的原则，这个原则从未改变。但是前川普政府的官员啊，就是向媒体表示说呢，其实川普他很重视的就是个人忠诚度，所以现在几位就被点名了。来看到在画面上呢，包括像前副总统钱尼的国安顾问叶望辉，还有五角大厦的前副助理部长柯伯吉啊，另外就是美国国务院政策规划主任史金纳那 Skinner。还有是现任的华府智库哈德逊研究所的学者余茂春啊，这是大家所熟知的，都可能是回锅的人选啊。那奎波老师，你觉得如果这些人，刚刚我们所点名的这几位哈、啊，因为川普真的就是回来执政了，那么美中关系有可能会有什么样重大的变化？如果了这几位都在进到了川普的政府，那么我们可以预测，至少在他们这一个资深官员的阶层，对中国大陆的态度会非常的强硬，啊，更强，非常的强，非常，我不敢讲是不是更强硬，因为你前面还有蓬佩奥这些，他们会不会超越蓬佩奥，不知道。当然，我们是假设，川普把一些中国政策就交给这些人去处理了，川普自己的意志没有在里面，因为我会觉得川普有时候在一些对中国大陆政策上面，他是要去压制中国大陆，是要把钱从中国大陆挖出来，但是。要不要斗到那么凶？川普有时候我觉得他还会稍微想一想，啊，那这些人呢，感觉上不是那么的容易妥协，特别是像这个柯伯吉、史金纳，啊，这两位分别是在当时的川普时代的国防部跟国务院任职的，他们都认为这是一个美国跟中国大陆是真的叫做 Great Power Competition， 强权的那个竞争，而且呢。这是第一次有白人的强权跟非白人的强权，他们还把这个想到了跟肤色有关系啊。是，那他们的这个看法一直延续到现在，所以更不用讲说像叶望辉，还有像那个余茂春等等。如果这些真的进去，那我们只能说小布希那时候
有个所谓的火神内阁，就大家都是冲啊冲啊打打杀杀的，那会不会川普上来的话他也有个小火神内阁，嗯，说不定这是可以预期的。就他们跟川普相似的就是都是属于很强烈的国家主义者，可是他们跟川普完全不同的就是川普是生意人。但是我们一直到的一件事情是，到时候来政府，台湾来政府会押宝这些人，押宝川普，押宝川普，会当然会押宝川普。四年前台湾政府一直否认我们没有押宝川普连任成功，但是我们都知道，因为这些人会加入川普的团队，所以台湾的确会押宝他们。押宝错了也很麻烦哈，这个你说到押宝哈，最近也看到日本方面的一些动作，是不是也在先布局啊？路透就报道说，日本在最近几个礼拜呢，也试图哈，就是积极的试图接触跟川普关系非常亲近密切的一些人士，有三个相关的作为，包括什么呢？执政的自民党派出他们的高层，试图要会晤川普。那么在1月访美的副党魁，就是前日本首相麻生太郎啊，也试图向川普要传达这个讯息。什么讯息呢？是说不要尝试跟中国大陆达成任何协议，以免颠覆国际间多年来抑制北京的群策群力啊。这样看来，其实日本似乎也是非常的担心川普卷土重来。确实日本是很担心，特别是日本在之前川普当政的四年里面跟他打交道，可以说吃尽苦头，而且国际间有一张照片充分反映了当时包括日本和欧洲美国盟国对川普的无奈。我这张照片就是2018年在加拿大举行的G7峰会，大家记不记得有一张照片川普这样坐在椅子上，那其他的领导人都站着，我印象里面就是安倍站在这个最后面，一脸非常的无奈，而默克尔其实他是手搭在桌子上，还有法国总统马克龙两个人据理力争，但川普都老神在的这样坐着跟他们对谈。这张照片充分反映了各国对于川普包括贸易政策，包括诸多国际议题那种顽固不妥协，完全追求美国单方面利益的无奈。因此日本当然担心这个川普重新执政，他的施政风格是不是还是如此？而且从过去川普我们知道，他是一个会肯交易的人，他的意识形态或者对于一些美国民主党所坚持的普世价值，比如说人权啊、自由的概念等等，他不是那么坚持。也因此，当时金正恩最喜欢的就是川普，因为金正恩在川普时期两次跟他有一个这个川习会啊、金川会，那这是这个川普他充分反映了他灵活而且可以交易的这个特质。因此对于日本来讲，未来如果中国大陆端出一个很好的交易筹码跟川普谈的话，川普会被妥协，在诸多的议题或者目前形成一个抗中的国际格局上会被有所突破或者翻转，这个对于日本来讲会陷入一个非常尴尬被动的局面。所以说这个川普的不可预测性实在是太高了，前一秒钟说是如此，下一秒钟可能就随时变卦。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两岸关系、中美博弈、全球财经、军事战略、客观、多元、深入的观点、专家权威、严选议题，最专业的国际政经情势分析，寰宇全世界全球旗舰版，每周六晚间9点准时开讲。好，刚聊到了美国在今年年底啊，11月的总统大选呢、全球瞩目，但是美国呢自己看它内部的问题还真是不少，包括了有经济，甚至还传出了内战之说。我们先来看经济，美国联准会的最新决议啊，就是维持利率不变，所以呢，大家之前的外界所预估的可能要降息呢，扑了个空。那么这次呢，维持利率不变，删除了决策声明当中的紧缩倾向措辞，当然也被外界解读是在暗示政策转向。那最近几个月来呢，美国的通膨下降确实使得市场上面也开始压住，而且说联准会可能会在3月要开始降息，但联准会主席鲍尔就表示说，联准会仍然需要更强的信心才能够认定所谓的通膨有在持续的下降，所以现在目标当然是2%。 Russ， 你觉得对的联准会来说，他们现在对抗这2%的通膨的目标，你觉得
又近了吗？还是还是差不多已经达到目标了，但是同时也有这个，因为失业率很低，薪水甚至一直就往上，所以联准会很担心，他们觉得这个时候不是最理想的时间降息了，因为他们真的很怕，很担心，如果薪资继续往上的话，还会带来再次带来这个通货膨胀的问题。因为我最近看到一个数字，就是目前公布最新，大概是在 3.3 左右哈。那当然，这个从整个通膨率来讲，如果是扣掉食品跟能源的核心物价指数年增率的话，其实已经降到大概2%了啊，1.9大概到2之间，领先的是到了回到了原来这个2的这个目标的安全水位。可是我要问的是说，你觉得一般的美国中产阶级，特别是普罗大众民众真的有感受到通膨降温吗？应该还没有了。按照我不管是父母、妹妹、哥哥、朋友的说法，他们还是觉得东西特别特别贵。不管是食品或其他的东西，他们真的觉得，反正很多东西因为过去的几年的通货膨胀，价格已经往上，对不对？这些业者不会把价格降低了，所以很多东西大家都要习惯，这些东西不会回到以前那么便宜，不管是食品或其他的东西啊。但是尤其是今年是选总统，是选举年了，所以很多人不会认为这个是鲍尔炮的决定，大家都会把不管是责怪或肯定他的表现，都会看总统，所以拜登他都要自己要负担这个责任了。虽然他不是，降息不是由他决定，但是拜登还是要负这个责任，他负全责。对，尤其是降息的时间一定是在今年的上半年，因为下半年太接近总统选举投票日的时候，很敏感了。他们不会想有动作了。对，所以还是一切以稳定为主啊。刚刚我们提到了川普啊，现在是很想要卷土重来当总统啊。他在接受 Fox 商业台采访的时候，就被问到说，那如果他当选的话，会不会保留鲍尔，让他继续的留在联准会主席这个位置上面？他说不，我不会，说得非常斩钉截铁。然后他说呢，我认为如果鲍尔调降利率呢，是为了做些什么事情来帮助民主党，所以他意思就是说，他把这些事情都政治化了，认为鲍尔现在做不管是特别是降息啊，就是为了要有助于拜登的选情。而且呢，川普在去年8月曾经说，鲍尔在货币决策上无论好坏，行动的时机总是偏慢。尚志哥觉得川普对鲍尔的批评有道理吗？我想这一切还回归到川普的政治性格。原来我这样讲，我讲川普其实跟很多过去传统美国政治人物不太一样，他是个非典型政治人物，真的不一样。所以他其实对于，而且他自己还是懂一些，比如说对于金融货币、产业经济，乃至对国际政治，他有他自己不同的框架。大家很害怕川普，而且国际就是大家用传统的框架，特别是对于美国在看待这个世界框架来套在川普身上，都完全都不适用。那个这个东西很恐怖。比如说讲在川普的时代当中，我们都体会到，他对于此刻拜登政府，我们所谓想象中的美国，对于普丁、对于习近平、对于金正恩，都是敌视、敌对的。可是这三个人在川普过去口中都是好朋友，或者是敬佩的人，或者是可以又亲近，可能又对抗的人，所以他是完全不一样的状态。所以呢，历经这四年之后，我为什么就现在大家，包括我描述中国大陆也是一样。中国大陆，你知道，在四年前我印象深刻，川普输的时候，中国大陆内部就很多评论就表达了说，应该要持续跟川普沟通，川普还是有机会的。我在最近还看到中国大陆有一些评论还在表达，我意思指，你觉得这四年当中，中国大陆就默默睡觉看着川普吗？这四年难道中国北京政府没有跟川普有私下的接触沟通吗？怎么可能嘛？所以真的不要说只是在台湾在押宝，北京应该这已经押四年了。也就是未来川普如果一旦真的选胜，他会怎么样进行一个抗中？我们从最近听到他在描述对于台湾的地位、对于赖清德、对于台湾半导体，川普基本上都是负面甚至敌视的。所以川普向来都是政治性格是一边拿萝卜一边拿棍子，所以未来在抗中这个概念上，我相信是绝对不会跟拜登一样的，他对习近平的态度看待都不一样，他也不那么仰仗幕僚，还仰仗庞培欧这些人吗？也不一定。这四年当中，大家各有发展。不，现在在网络上有一个最热门的国际话题啊，跟美国有关，就是呢，连日来呢，大家讨论到说美国会不会陷入内战，听起来有点吓人啊，但也有人说
这根本是无稽之谈啊。不过会这样子传出来这样的说法呢，是因为德州的国民兵啊正在跟美军在美墨边境进行对峙，而这场冲突会爆发是因为德州州长啊在2023年12月18号，他认为联邦政府放任德州被这些非法移民入侵，所以他宣布要发动自卫权。结果呢，他就动员了德州的国民兵啊，就这个武装行动逮捕非法移民，而且架设铁丝网。可是联邦政府呢，联邦最高法院1月22号授权拜登呢这个总统啊，他派美军去拆掉了这个德州架设的铁丝网，所以呢双方就开始对峙啊，国民兵对抗这个美国的国军哈。德州的州长现在动员，这个看起来动作蛮大的，就是他的国民兵对峙的是政府的这个美军。那但是州政府对抗联邦政府啊，这样的僵局短期内有解吗？我认为短期不会有解，而且这个议题会一直延续到美国整个大选，因为川普今年又要选。对，因为川普阵营事实上目前他非常倾向把这个作为他未来打选战里面一个重要的议题。特别是民主和共和对于非法移民这个问题，他们的处理是南辕北辙，是两方其实观点和做法都大相径庭，价值的问题、啊、对，特别是川普说他要盖一个这个边界的这个高墙嘛、后来这个拜登反对，也没有完全盖好，而且这个德州可以说是非法移民入侵一个前缘州，深受其苦。那根据他们州长之前对媒体的说法，就是川普拜登政府上台以来，大概已经有800万非法移民进入美国。试想，800万非法移民对于德州当地的财政、人力物力造成多么沉重的负担。因此，他之前的做法也很这个极端，他大概把65000到70000名非法移民，干脆我用派车把他送到像纽约、芝加哥等等民主党当家的一些大城市，让你尝一尝如何解决这些非法移民安置问题的这个伤脑筋。那这次这个阻止这个美军拆这个围墙，又是他一个决绝做法的一项。但显然他这个做法其实激起很多共和党州的共鸣，因此这个佛罗里达州也说了，他要派1000名佛罗里达州的国民兵也来加入所谓的护墙的行动。是，因此从这样的一个现象，虽然说美国是不是会爆发内战，我认为就目前来看几率不高，但是美国更加撕裂，两党更加对立，这个是绝对的事实。因此这个非法移民的处理和安置未来势必成为美国国内大选这次一个重要的议题，因此在选举结束之前，我认为这一出戏还会持续上演下去。我补充说明，这些共和党籍的州长，他们已经规划下一届，不是今年，过4年之后，他们会加入总统选举，他们都会想拿到共和党的。提名，你说这些就是很强硬的立场的这些共和州的共和党的州长们，他们已经开始下一届2008年总统选举。对，所以现在变成说，因为关键就在于年底的总统大选，所以每个人都逮到了机会，把它当作是一个非常好操作选举的工具。所以黄老师、国富老师，我想请教哈，这之前有发生过这么严重的这种对立吗？就是联邦政府对抗州政府，然后呢，国民兵可以对抗跟这个政府的美军来对峙。然后呢，现在看到不只是德州啊，刚刚也提到佛蒙特州，还有呢其他24个州呢都签署声明了，他们承诺会派出国民兵来跨境支援德州。从过去这怎么讲呢？大概40-50年好了，我印象中没有刚刚讲的美国的军队、联邦政府军队跟地方州政府的国民兵这样子对峙。所以确实从这个动员军事武力上面来看，这个是蛮大的一件事情。因为美国它那个法律啊，它不是一个成文法，有些是必须要遇到问题之后才会经过法院的审理判决或等等等等，才会知道哦这件事情以后应该怎么办。那当然这一件目前讲这个边界主铁这个铁丝网墙的事情，很明显的这牵扯到联邦跟州的关系。从台湾的角度，甚至从中国大陆角度，联邦一定比州还要大，联邦一定什么都管得州，就中央政府跟地方政府的概念。可是 Ross 很清楚，美国好像
跟我们的想法没有那么的一样，就是联邦原则上它确实是应该可以掌管很绝大多数的国家的政策，但是呢他也不能去逼州做一些事情，而且更重要现在是就牵扯到了党派的利益，又要选啊，要选跟共和要选，所以他们现在共和党里面不是所有人都赞成动用这些国民兵的，再加上俄乌还有以色列，所以现在共和党把这些绑在一起说，你这个移民如果不改的话，我你这些法案的那个预算我让你过，共和党就卡着民主党，那更不用讲说拜登自己在移民政策，你看那个 CBS 的民调60%几说拜登，两岸关系，中美博弈，全球财经，军事战略，客观多元深入的观点，专家权威严选议题，最专业的国际政经情势分析，环宇全世界全球旗舰版每周六晚间9:00准时开讲。